宣读台湾民政府主张及立场。一、台湾民政府的主张是依据国际法理，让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日本天皇保有台湾所有权，美国总统握有台湾占领权，美国总统有责任循万国公法实现台湾地位正常化。二、台湾民政府的主张是遵守国际法，包含万国公法、国际战争法、旧金山和平条约。三、台湾民政府的立场是不使用暴力或武力，促使各种方法使流亡中华民国结束在台湾的占领。四、台湾民政府的立场是对中国殖民政权、流亡中华民国政府推动的事务不合作也不配合。全体请坐下。第一节课由安格林讲师演讲，请各位掌声欢迎。大家晚安。晚安。我已经讲过哈，从八月一号开始，我跟所有台湾人讲话的口气、口吻、态度都不一样了，因为整个局势都改变了。已经到讲个故事来形容这种情况好了。我以前在美国念书的时候，就是申请研究所，那申请一个蛮有名的学校，他申请完，对方入学通知给我，然后我也回应说我要会去你们那学校念，也放了那个 deposit 放进去之后，我突然觉得过去的几年这样辛辛苦苦的努力，突然间都已经完成了呢，做完了。做完之后，现在只是等着入学而已。那你申请到学校，学校也接受你，跟你要到入学之间有一个空档，差不多一个多月的时间。你觉得这一个月的时间要做什么？你若有的人吼，扣掉联考嘛是赶快嘛，对不？吼，扣掉大学，你起码高中诶，本来辛苦三年在那边念书，现在已经考上大学，也知道是放榜了，也知道哪个学校，你也确定会去念了。接下来你要做什么？其实那个是最快乐的时间，对不对？就说你已经知道你要去哪里，然后你现在该努力都努力完啊。现在有的人就去看其他人怎么辛苦在准备明年的考试啊，有点这样凉凉的，底下边啊，底下啊，每一天咧无代志，啰啰嗦，我们在要创啥？其实那个时间吼，你知道我拿去做什么？在想哲学性的问题。什么叫想哲学性的问题？你知道吗？就开始想人生是什么啊？为什么太阳会这样起来？太阳为什么会下去？你觉得我这样讲会消笑啊？我跟你讲，当你很放心的时候，很 relax 的时候，自然你就会想这些属于人生的哲学问题。啊，那台湾民进会的同心哦，人数也够了，啊，法律的地位也确定了。啊，所有东西都决定了，起码得去看一定台湾人想到不爱立白，我们就把它当作一个研究的课题，研究台湾人为什么不进来？这个法理的东西这么清楚的摆在台湾人面前，为什么台湾人看他看看不？所以我们就现在来看这个东西哈。这当然啦，这是我们去年11月15号在台北市东区的一个大游行，台湾人在看不？哦，绝对看我，因为每次同行来上课的时候，我演讲的时候，我就讲说：“哎，你有看过这不？”我说：“没呢，差不多只有一声跟两声人看过。啊，看过嘛，唔知这是啥物件。人家一堆人啊，穿乌衫啊，拢点点点哦，走在路上，东区哦，那时候走在路上的时候，行人哈、哦，每个人都嘴开开安尼看，啊，看了也不知道干嘛，啊，就刚才只有4个5个字台湾民政安尼尔。啊，他也不会好奇去问说他们是什么团体、什么组织啊？为什么这么多人？前面还有政报部队，够够奇怪！在台湾没有看过的游行，居然台湾人不会打一个问号，说为什么他们是谁啊？来这边做什么？那诉求是什么？甚至有人还不会去读布条，按照那个规矩啊。其实我们去年的游行布条很简单，6项诉求：旧金山合约至今仍然有效。对了，刚才这句话什么意思？旧金山合约伊都唔捌听过啊。至今仍然有效，什么意思？就是条约这个物件不会失效的啦，
当初签约的40几个国家旧金山合约，到今天为止都还在生效中，也在这那合约里面的规定还在进行执行中。啊，根据这旧金山合约条约里面，接下来下一句我们讲说，美国是根据条约哦，旧金山合约如果生效的话，根据里面第4条、第23条，美国就是台湾这块土地的主要占领全国。啊，台湾嘛，我们在这上面一直什么一个主要占领全国？其实美国一直在执行它是主要占领全国的义务跟责任，包括它提供台湾关系法都是这个一部分。因为这块土地是吃的嘛，一吃的，如果是主人的时候，他当然所有跟台湾有关的所有事情都是他说了算。他说你可以这样子，你可以那样子，你可以换成这个，你可以跟谁做生意，你不可以跟谁做生意，你可以跟谁建交，你不可以跟谁建交，都是他决定的啊。所以他是这块土地的占领全国。但是虽然你是这块土地的占领全国，美国是大国，所以他会遵照一些以占领者该有的规范，那是基于人道哦。比如说你占领家，你不可以做违反人道的事情，对被占领地的百姓。如果美国是这块土地的占领全国的话，那我们是谁呢？他占我们嘛，他是占领者，我们就是被占领者嘛。啊，被占领者就是为什么会有占领者跟被占领者？因为战争嘛，啊，战争战输了嘛。啊，跟美国修台准，我们是谁？谁跟美国打仗？但是日本人啊，所以我们当然就是日本人啊，要不然我们怎么会战败？中国有跟美国打仗吗？过去没有啦，以后会不会我不知道啦，最近的未来也不知道啦，很有可能啦。但是过去跟美国在亚洲只有大日本帝国跟美国打一仗嘛，所以我们就是日本人啦，所以我们今天被占领啊，这事情就这么简单啦。啊，台湾人想不，我们就是被占领地的百姓。那为什么我要强调这件事情？我们要求美国按照占领者该有的规范来处理被占领地百姓的事情啊，的事务啊。你不可以违反战争法，你不可以违反国际法。国际法里面有一个初级班一定要知道两个重要的东西，一个是什么？占领不移转主权。啊，另外什么？流亡政府不可以就地合法。啊，这两件事情是针对现在台湾所有的人搞不清楚的事情，一针见血把你戳下去，让你哪里都跑不掉。比如说，啊，中华民国是不是国家？很简单嘛，它是流亡政府，流亡政府不可以就地合法嘛。所以台湾人要想一头都不用想啦，那不可能啦。在国际法里面，流亡政府就是中华民国，就是流亡政府，所以它不可以在台湾就地合法。所以划台独还是要，不管是哪一个独啦，反正要以一个国家名义去申请进入联合国，这些都是不能成立的事情。占领不移转主权，其中一个意思就是说，本来这个土地是谁人的，就是谁的。啊，战争之前是日本天皇，战后战败以后还是日本天皇，不会换一个人啊。就算你美国再怎么强大，台湾这块土地还是日本天皇的。那为什么日本天皇？很简单，就跟上一个条约有关。上一个条约叫做下关条约，也叫马关条约，是大清帝国跟大日本帝国战争的结果。啊，战争结果为什么就产生一个行为？他当初大清帝国不希望灭国，不希望被日本完全灭掉，所以他怎么样？割地赔款，求饶啦，就请求大日本不要再打下去，再打下去我会死掉，会被你灭掉。那大日本帝国也不打算真的把它灭掉啊，所以说好啊，你提物件来换，好，饶你一命，饶你一命，他就割了哪两块？他就台湾、澎湖跟辽东半岛三块。那至于辽东半岛是他的一块土地，叫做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 inseparable part of the territory， 就是大日本皇帝的皇土里面是他本来的肉，本来也罢了，没再拐了。但是台湾跟澎湖是属于殖民地，叫 colony 是殖民地，是可以割来割去的。所以第二年辽南条约，大清帝又弄一个日本又一个辽南条约，把这两块土地又还给大清帝国。可是台湾澎湖没有啊，因为台湾澎湖当时在大清帝国的统治下叫做殖民地。可是日本拿到这块土地以后，不是把它当殖民地，它是一步一步要迈向成为它领土一部分，所以它做了很多动作，包括皇民化，包括改这个姓氏啊，这些都做到啊，统一
还其中一个很重要，就是建构这块土地的主权。这个 sovereignty 这个概念很简单哦，在日本天皇拿到这个台土地这个土地的时候，发现一件事情：大清帝国只其实它的管辖地只占左半边，右半边是我们现在的高沙族在住的，他根本打不过他，所以就把它划左半边。可是他卖掉的时候，人家连人家的房子一起卖掉，就要求那日本拿到手中的时候，日本天皇说：“哎，他这边弄。”所以他就问美国，因为美国有怎么样？美国那块土地本来不是美国的，美国那块土地本来是印第安人在住的，那怎么什么时候变成美国人的、啊？变去建立一个国家？那是因为他们在殖民地的时候跟大英帝国宣，然后他自己独立起来。那他当然也从印第安人的手中抢过这条路啊。那为什么可以从印第安人手中？因为他讲一个说法，他们叫做部落形式。不是一个国家啦，没有主权啦，没有所谓的主权更换这种事情。主权要你自己要在国际的游戏规则里面，你要形成一个有主权、有 sovereignty 的国家，你必须要一个 integrity， 有一个完整性的国家跟全世界所认可的地方才是。可是之前不是，是很多印第安的部落在上面生存。那美国人是透过你看那个 Wild Wild West 有没有？Sooner State 啊，就征服美国的不同的州，一个一个往西部一直延伸，从早期的几个州一直最后把整个 United States 的土地吃下来，然后建构了主权。那时候才就是征服了印第安人，把这块土地变成美国的领土。那中间有一段程序，它都一步步去符合的嘛。同样的，大日本帝国天皇也是透过国际法一步一步的程序。到最后的时候，很重要的一个时间点就是1945年4月1号，大日本帝国宪法透过天皇颁布诏书，实行在台湾澎湖这块土地上。从此以后，台湾澎湖的土地的性质就改变了，已经不再是殖民地了，而是什么？是大日本帝国神圣不可分割，就我刚才讲的 inseparate 或 undivided 没办法切开来的一块土地。那这件事情一直被砍掉，外号林怎样？但是当时在旧金山和平天签署的时候，包括麦克阿瑟在国会听证会的时候回答那些国会议员的问题的时候，也讲啊，这块土地到现在为止还是日本天皇的。因为国会议员问这块土地到底是谁的，他说还是日本天皇的。包括达勒塞写旧金山和平条约的时候，也把这样的性质考虑在写这个条约上面。所以用的字非常的小心，那是专业的，我们这边不讨论，我们是初级班。那因为这样的话，台湾这块土地就有主人，而且是有他原先主人，才符合所谓占领不移转主权啊，哦，或者说不可以分割啊，哦，或者流亡者不可以在这边，都这个都衍生出来的。因为有这个性质的改变，它不再是一个被仅仅是占领地而已，所以不是一个 occupied territory， 是 occupied 人家的。In separate part territory， 不是一般的 colony， 不是一个被占领的殖民地，而是在日本时代哦，已经是一个领土了，所以才符合这个。所以我们今天台湾民政府成立，才会有这些理由才存在。要不然是如果只是一般的殖民地的话，那现在谁占领就谁拿去就是了、啊。他再从殖民地一步一步把它升到变领土嘛，对不对？好了，那现在。才这么一张照片讲这么多，我们先来看一下。我刚才讲说，申请到学校的时候，我会做很多。哎，怎么变这个？我是按错了吗？哦，好。哎，最近有一个很有趣的事情哦，兆丰金控在那边洗钱。我上次在讲，那我每次上课哦，初级班啊、高级班都会来一段时事。啊，这个时事其实现在越看越有趣。我刚才说考完联考之后没事，我们在想一些哲学性的问题。那现在想的哲学性问题就是为什么台湾人没拆开？啊，我们就有一些有趣的事情了哈、哦。那我们先看一个最近比较有趣的是这个，有一个从中国人民大学的教授哦，他的名字叫做这个啊金灿荣，他、啊、来台湾演讲，就他讲了一个很有趣的事情哦。7月23号在广州演讲。中美战略哲学的时候就说台湾完全是一个封闭的小岛，台湾的消息都是垃圾消息，只要来台湾一个月就会变笨
对，说得真好。可是台湾的网军很生气哦。来，自从520新政府上台之后，中国以观察、施压、对抗、冲突四个阶段来处理与台湾问题。金灿荣来台多次，还曾经在台湾待上一个多月。他表示，台湾根本就是一个封闭的小岛，虽然资讯量很多，每年还被美国评选为新闻自由度的第一名。没有错哦，美国新闻都评台湾新闻自由度第一名。可是问题是什么？是垃圾新闻有自由而已啊，真正正确的新闻没有自由。那误的话，台湾民政的新闻为什么到现在都还是这样子？那么笨兽新闻啊，哦，那他有台湾有讲垃圾新闻的自由啦。欸，其实我在某种程度非常认同这个从中国，但是我要讲哦，我上面有另外一个 title， 先不用急哦。但都是一些垃圾资讯，还批评台独分子很傻，还是用老眼光来看待中国，认为现在的中国人上厕所一样还是不关门，拒绝承认中国的进步。中国现在上厕所有关门吗？我不知道啊。但是他们有些公厕真的是没有门啊，哦，直到他所有公厕都装上门，或许我们改变说法。但那他说我们台独分子很傻，老是用老眼光来看待中国，他讲的一点都没错哎。台独去顶人到今嘛，啊，还是唔在过去唔在偌济年前的中国来盖对抗啊，都是老眼光，他没有 update， 没有用最新的。我们提供给你们是最新的资料哈。金灿荣解释，外面像是金融危机啦，重大的资讯，台湾人都不知道。是啊，世界上发生的重大事情，台湾人不知道。南海被修怕，嘛不让知道。啊，刚才怎样每天知道是寒流啦，啊，不，那些演员啦，现在流行什么？刚才对这有触鼻一点嘛，哦，啊，因为台湾的垃圾讯息量太多，导致没有时间、空间接受有价值的资讯，是很有趣的观察哦。形成一种独特的资讯封闭，直言说来台湾一个月就会变傻，没有错了，不是变傻，哎，买 K 笑，它会封闭哦，我们观念整个就会跑里面。正在台湾的新闻，你像媒体这样看下去，前一阵子红树猪的案件，有没有让台湾民主的法律地位跑出来？没有啊，大家还是被他的那个新闻冲到弄攻击啊，在注意一些旁枝末节。所以那时候跟记者解释，我说哦，希望透过这样的新闻炒作，现在有更多人来认识台湾民政府是什么单位、什么组织。我那时候讲过嘛，台湾民政府的全名叫做台湾澎湖列岛美国军政府，美国民政府，对不对？因为台湾人对名词都不去在乎它到底什么意思。民政府不是随便你可以讲的，也不是随便你可以，哎，你也当清代公我是经理不？你也当清代公我是当属对我 SI。但是人把你郑州是笑，要不然是诈骗集团。你真的要有这家公司哎，真的要有公司要在营运哎，真的要去报税，公司在哪里是上市上柜，这都有资料可循的，你才可以说你是哪一家公司的董事长或经理或者是什么。你名片拿出来，上面要文雅呀，要能够供人家去 check， 去查阅的呢。台湾民政府有去美国法院告中华民国，你们知道吗？初级班应该要知道啊，这是可供大家上网去查阅。我们把案号告诉你，台湾的媒体到现在为止还没有一家真的按照我们回答记者的问题去做查证的动作嘞。包括中华民国的护照不能进联合国，最近又来一次，可是对不对？可是他没有做另外一个反面的证明，说拿台湾民政府的身份证可以进联合国去参观呢？你做了一半啦，代志做一半啦，所以台湾人搞不清楚为什么不可以进去。那另外一半也要做啊，另外一半是什么？那你要台湾拿台湾民政府的身份证进去啊？那一来一往就很清楚了嘛。来，如果是要上课，请尽快坐下来。我现在上课中。来台湾也就变傻。那另外一个，来，我在上课中，请尽快坐下来，我在上课。来，跟这来，来，加这，哦，我在上课，来，不要客气，来，赶快坐下来。来，往前面坐，来，那个班长帮他安踏一下，东西可以先放在后面，没有关系。哎，
金蔡荣甚至用一国两制，他用的那个制是智慧的制，一国里面有两种智慧，他说明台湾跟中国的现况虽然是同一个国家，却是两种不同的智力 intellectual 就是他的智力，同一个国家却是两种不同的智力，担心台湾回归祖国之后反而会拉低中国人的平均智商。欸，中国人给你酸你耶，在酸台湾人耶，你听有没有？哦，每次他跟台独分子讲话的时候，优越感都会油然而生，觉得自己真是聪明多了。欸，台湾人，你给我真正给我骂假呢，给我安尼亏亏个，无一块好的呢。哦，你们晚来的来，请赶快坐下来。我现在正在讲到精彩哈，哦，来，那你针对这一段新闻，哦。欸，你们后来的齁先看一下就知道我现在讲什么。我现在前面这一段齁，蝶公中国人民大学一个教授来台湾演讲。演讲的过程当中蝶亏台湾人啊，说蝶台湾拢看到新闻拢是笨兽新闻啦。齁，哦，啊来台湾久了会变做公人啦。齁，哦，啊你听这句话是感觉什么样？我觉得深有同感啊，但是我们也要亏从中国来这个教授。我们跟他讲一句话，孤笑比无买啦，啊，比笑孤丑陪，哦，都一样啦，都是恁中国人一套啦。金教授，您这就严重了。在中国，人民都把媒体新闻奉为圣旨，因为媒体就是党的喉舌。欸，在中国真正相信新闻呢？官方的说法，中央广播电台播出来，大家都相信嘛，对不对？啊，与其跟台湾比，那种笨手新闻，但是你这嘛是直接真问题。啊，那中央统一给你骗，啊，你都规个拢规定人拢叫我们骗你嘛。哦，在台湾所谓的政治新闻，甚至于是官方媒体的消息，可是没有人把它当一回事哦。在台湾是没人把真做当做一回事哦。只要你把它反过来读，或者是倒过来读，甚至于当成娱乐戏剧八点档来读的话，你就会乐在其中。台湾的新闻是这样来看的啦，你也要看呗。OK， 更何况把垃圾当食物的人不是笨蛋是什么？欸，台湾都吃笨手大汉的，干不是？笨手新闻大汉的啊！把垃圾当食物的人不是笨蛋。然后呢，你跟笨蛋讲话而产生的优越感，可千万不要当真哦。你这个教授哦，跟那个台独分子立功林进攻对吧？你这样就产生优越感，那你这个教授嘛就可怜啊！你当真的当真哦。来，过来，我要让你看哦，这是蔡英文最近讲的，造风金控洗钱洗到不知道的人，这都知道嘛，齁，几十千亿个，这样直直造出去。其实在这个之前哦，老早就有轨迹可循了。年初的时候还记不记得，造风金控突然来一个200万的美金。被人家发觉是伪钞，在新闻你管哦，200万伪钞在银行里面退换啊，被人家抓到啊，蔡尔昌非常震怒，就修理一群银行的行员给他 fire 掉，对吧？那我跟你讲哦，那个不是伪钞，哎，那是真钞哦。那美金200美金，那是真的，不是假的，那是内幕消息啊，我就跟你讲是真的。啊，汇款的人也身份很特殊了。我跟你讲，在银行里面汇个10000美金，你就要去上报。那我可能200万美金，你才发现到，哎嘛，修班啊嘛。而且这个钱是到了美国，美国直接通知回来，讲，哎，你这200万是让他造出来，是安内啦。那他要赶快台阶要下嘛。其实这200万美金哦，那个编号美国都很清楚，这个钱是不能随便乱跑的钱。可是你这个乱跑的钱居然跑出来，那表示什么？不应该乱跑的钱跑出来是等什么时候会乱跑？被招罗嘛啊！我跟你讲，被招罗人有分做三种，想跳一下，急行造狼在造嘛，对不？哎，被招罗他跳的人是急行回出去嘛，啊，狼在跌造嘛，神不知果不觉人就出去啊。比较稍微普通聪明的，就是怎么样，人跟钱一起跑嘛。啊，讲一下，狼造钱老的遐嘛，还是上讲的嘛。啊，整个过去的20年来，那有一群人无眉无日啊，老官哦，辛辛苦苦在搬钱，搬了10年呢，
从2000年就开始搬，1998就开始搬到现在，很出名的一个人当你们总统哎、欸，啊，在那个时候台北市银行，哎、欸，号称市值7000亿呢，啊，富邦那时候才几千亿就可以吃下台北市银行嘞，啊，这个是不是很特殊的案子？吵到现在还没有一个结果，啊，就是某种程度这就很有趣的案子嘛，对吧？可是从那时候一连串，我来讲哦，所以这一次赵丰金出了这个大纰漏，被美国讲直接洗钱，你这得洗钱。结果呢，我们处理的方式，现任的那个总统说：“嘿，他在看怪怪，怎么你们荒腔走板，匪夷所思，是吧？”哎，总统公就安慰对吧？是不是？蔡英文最近是不是讲这个荒腔走板、匪夷所思？你看那有可能有这件代志啊？钱哪有法度搬安尼？啊，阁是用政府的机构在做这些事情啊？财政部你阁是官股，哇！你到底在创啥？其实吼，这不是头一天的啦，你不用装傻啦。真正荒腔走板、匪夷所思，是你这个总统啊！你前阵子宣战不是吗？你不是跟美国宣战，是不是属于荒腔走板、匪夷所思的部分？是啊，蔡英文代表中华民国跟美国宣战，你敢知道这件代志？没听过哦。蔡英文宣战嘞，台湾不知道还继续看他的八点档嘞。蔡英文宣战，他讲什么？你也记得？就台湾是一个主权独立国家，他名字叫中华民国啊，他有自己的军队啊，有民选的总统啊。他可以决定他自己的未来，这就是荒腔走板啊！你在美国占你的土地，宣称你有一个主权独立国家，还有军队，啊，这不是荒腔走板是什么？匪夷所思啊！啊，你就直接宣布台独啊！你跟在美国佐利克讲过嘛？啊，你是不是来？这都要好你看哎呦！哎，我后来有没有这一段？我初级班好像没有讲到这么深呢、啊。初级班没有讲这么好好，那我初级班不要讲太深，初级班讲一些简单的就好了。讲到这个照片也蛮有趣哦，遍地烽火从教廷点燃 ，Pope's top aide hopeful to improve diplomatic relation between Vatican and China， 教廷要开始改善跟中国的关系啊，这是最近两天前的新闻啊，最新的新闻啊 ，Cardinal 就是红衣主教哈、哦、，Parolin 哈、哦、，who serve as Secretary of State 就是等于国务卿的意思啊，教廷的国务卿哦，跟 Pope Francis。Top eight， 他也同样是这个位置啊。There are many hopes， 非常多的可能性、希望，还有期待 （expectation） for new developments and a new stage in relations between the Vatican and China。梵蒂冈唯一在欧洲所谓中华民国的邦交国，现在要跟中国建立关系。在跟中国建立关系之后，怎么可能容许你中华民国在，对不对？怎么可能？中国只有全世界只有一个中国嘛，啊、怎么会容许你中华民国还怎么建立邦交？当然是没有啊！所以这个新闻出来就很明显了，摆明会发生什么事情了、啊。这些，我跟你讲，我上一次的演讲，我就讲说，接下去是连锁反应、骨牌效应、烽火连天，绝对是这样啦。外交部干脆结束算了啦，吼，一个鬼气，来与中国抢人，这个也是怪新闻哦。跟中国抢人，外交部注销肯亚5个台湾嫌疑犯的护照。哎，这句话你认为听来就奇怪。比如说，美国如果美国人去有像抓起来吼，他为了救美国人吼，就注销这个人的美国护照，够一关代志耶。哎，大家派去啊！注销是帮助他还是毁掉他、啊？是不是？美国人哪给用抓去啊？你就跟对方宣布，我已经注销他们不是美国人了。你台湾人看无这个这个新闻的荒唐的地方啊？与讲到中国抢人啦、啊，啊，外交部要注销肯亚5个台湾嫌疑犯的护照啊！哎，注销可以救人呢、欸？你想哪想哎？注销他的护照，他就变成无国籍人士，他就可以救到这个人了。他表示中华民国护照是什么？为什么他要注销？表示中华民国护照就等同于中国护照啦。你拿铁中华民国护照等于中国都给你抓起来了。
中华民国护照就等于中国护照嘛，所以中国人绝对可以拿。他注销说这样就可以抢到人，表示说他已经变无国籍，所以中国抢不到人。是安尼啦，这个逻辑是哦多荒唐啊！你看，2016年8月7号，《自由时报》即时新闻，有没有？在肯亚犯下电信诈骗案的5名台籍嫌犯获判无罪，避免遭到遣返遣送中国。外交部今天晚上表示，已经注销他们的护照，同时会在明天跟他交涉，让他回台受审。有够可怜呢！啊，什么国家是注销自己的护照来救人的？啊，这种荒唐的新闻哦，每天都有，天天都有。那、啊、再来一个荒唐的，今年的奥运会刚结束，对不对？奥运会今年很多队嘛、啊，突然多出一队，你知道吗？全世界每一个国家都有奥运会的代表队拿着会旗进去，对不对？今年多一队，那队叫什么？难民队。今年多一队哦，那是给谁？给叙利亚难民，因为它里面还是很多很会射箭啊、会打靶的那些选手，很会跑步的选手，希望他们也来参加奥运会。所以奥运今年特别网开面，成立一个新的队伍，叫做难民队 （refugee）。哦，那难民队在进场，你看 Refugee Olympic Team at 2016 Summer Olympics 就是这一队啦。那进场的时候要拿旗，对不对？拿什么旗？奥林匹克会旗，对不对？ Olympic 的会旗嘛，因为你没有代表任何国家，你不可以代表任何，你们国家已经亡了，你没有，你是难民啊，你在拿会旗啊。无独有偶，他进到会场的时候发觉，哎，还有另外一队也是拿奥运会会旗，还是大一堆啊。还有一个叫 Chinese Taipei Refugee Olympic Team Chinese Taipei at the 2016 Summer Olympic， 就是这一队啦，这队嘛是难民队啦，而且比他还早啦。安尼讲好不？真正始作俑者是这队啦，上早提难民旗的是中华台北队啦，中华台北队叫做难民队啦。不用怀疑，这个名词在国际是公认的，大家都只接受你这个名字。你不用这个名字，人家不承认你。你不能用台湾进入哦，你也不可以用中华民国进入哦，你只能用 Chinese Taipei Chinese Exile Government in Taipei， 中华民国流亡政府在台北，这是他的全名啊！啊，骗台湾人骗到不知道，说这是什么好康的名，不是嘛？对不对？然后这个在凯达格兰学校这个夏令营的开学典礼的时候，董事长人权医生陈友新在演讲的时候表示，这几天台湾奥运选手表现优异，但是只有台湾跟难民队伍是举着奥运会会旗进场。我们是难民国家吗？是的，你拿中华台北的那个就是叫难民国家。啊，你台湾人是不是难民人？是难民哟，不是啊，你是被占领地的百姓的日本人啊。哎，大家派给我是台湾人，你去认同这群中国人，你才变成你就认同难民嘛？那人家当然把你视同为难民来处理嘛。你台湾人去认同中国嘛？中华民国公司你的国家，后尾企图会在地合法，就你蔡英文这群民进党啊，不管什么党的代言人啊，像拢规官拢赶快时代力量也都一样，就这群被维护中华民国系统，在它里面成立政党，在它里面参加选举，在他里面做所有事情，用假的民主要去骗世界上的人，说我是个主权独立国家，这顶人啊，跟台湾人冲在我永远不能翻身的政治炼狱里面，就是这一群人，可恶加三级，就是这样啦，这样知道吗？你所认同的中华民国旗下的所有人民，就是如假包换的中国流亡难民啊，你认同你是中国人后代，你就认同这批难民。啊，这个还不够清楚吗？所以呢，荒腔走板，匪夷所思。我刚才讲了，在这段时间里面，台湾民政府做的事情，就是在旁边冷眼的看这群人，台湾人到底都要打个派给，要那里研究，把当作哲学议题来讨论。来，我们来看一下 G7 的网站。那怎么样让台湾人？哎，这个也要加进去讲。最近哦。内政部长前阵不在闹台湾民进的代志，有人来办会啊，创了微博诶，啊，警察嘛，欧北底下取缔，从来没搞清楚台湾民众的什么组织。最后，你们所谓中华民国的内政部长出来讲话啦，他一开始也是接受立法委员委员的质询，一直被嗲台湾民进，嗲不来嘛，嗲到不要，只好讲这句话：
他说叶金荣今天上午听取合作跟人民团体，哦，反正他们就是要人团法修正草案，最后结论什么？台湾民政府发行照就依外交部的法规处理，外交部啦，啊，当然是啊，我不是你中华民国体系，干嘛？有没有搞错啊？我刚才讲，我们是台湾澎湖列岛美国民政府，定管必够能力机耶，不是你随便可以。我跟你讲，有任何的团体敢说你是美国的单位的团体吗？任何哦，在台湾哦，目前哦，说我是美国军政府授权，你敢这样讲，你马上去有美国人抓，就好像有人用你的名字冒你的名去借钱，赶快嘛，谁人敢用你的名去借钱，你就给他告，对不对？你不是我啊，你凭什么冒我的名啊？你以为拿个美国国旗就你就是美代表美国？不是呢，弄错了呢。以前有一顶对家造出去，那顶人拿到美国国旗到中心中心去成立的什么政府，结果弄抓抓起来嘛。啊，同样拿美国国旗的台湾民进，为什么没有人敢动？就告诉你了嘛，台湾人出来看无呢？遐简单的代志，哪会看无呢？我们在这边用台湾民军政府的名义发行护照、发行车牌、发行行照，这个证件还世界通用，而且还做到今天，还继续持续在做，持续在演讲，持续在对台湾人民宣告。我还一万人的游行，刚才你们比较晚到，一万人的游行在街上。你有看到吗？你都要，你知道台湾民政府一万人在街上游行吗？知道，不知道。好了，那好嘞，好嘞，你们比较晚到，就给你补一下。来，哎，这个为什么按不下去？啊？啊，你，我先让他们看一下那个最前面那个。来，有没有看到？一万人在东区游行，因为你们后来到，我没有看啊，哦，没关系，我们回到 G7， 慢慢跟他讲 G7。啊，你们就回去看我的影片，就知道我在讲什么哈。哦啊 G7， 你知道什么叫 G7 吗？啊，有没有听过 G7？ 没有，我跟你讲 ，G7 就是七大先进国。有哪个七个国家？那，啊，我们看那个，它下面，待会再回来这边，先给大家看那个几个元首的照片。来，待会再回来这边。对，我先按点那个 link， 先过去看，先点这个 link 给他们看一下。不是啊，那个 link 啊，你去点那个 link 就好了，啊，你就要点那个 link 那个连结，啊，就点那个连结，它会跑出另外一页，然后再往前翻两页，你按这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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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按两次，对，哦，七大工业国，就是全世界最有钱的七个国家，有哪七个国家？来，你看这里讲安倍对不对？日本，啊，再讲。加拿大总理，下一页。啊，这是什么？啊，你看，不对，法国的总理啊，哦，啊，这个是哪一国的？意大利的总理 ，Renzo， 啊，接着讲德国总理梅克，对吧？认识嘛，哈，哦，啊，接着讲英国最近下任的下台的那个总理，对不对？啊，卡麦隆，啊，这个是奥巴马，都认识吧？七国的领袖啊，那个多两个什么？这是欧盟的代表，欧盟你知道吗 ？EU 啦 ，European Union， 欧洲共同市场成立的欧洲共盟，这七个国家开会，代表世界上主要的经济最有钱、生活水准最高、对人权的注重最高的国家在一起开会，每年都会开，或者几年都会开，重要的时候他就会开。这七个国家。他们所讨论的议题，来回到我们的那个他的那个，然后我们现在手上拿到的是什么东西？来，我们再往下一页看。当你介绍完这七个国家，下一页居然哎，台湾呢？这么大的消息，在介绍这七个国家的首领之后，马上跳下一页，台湾再翻一页。哎，啊，那接着照嘴，台湾民进户呢？外共教立共哦，以过去中华民国的系统，你哪什么文章登到什么国际媒体？嚯，哦，那是大新闻中的大新闻，对不？啊，更何况当了 G7 首领国家会议的专刊里面跑出来说，那还得了？但是咱台湾新闻咱也无报，伊唔敢报啦。来退回去，我们看到那个 catalog 上面那一系列长条的 G7， 对，先进国那个介绍那个，我要回去看那个东西。
官网那个 G7， 对，按进去。啊、哦，这是 G7， 去年，今年是在伊勢西马，日本的伊势岛哈，伊勢西马，你看，然后它里面会前面就这样 ，Welcome 啊、哦，总理会简欢迎介绍词，然后再往下看 ，G7 国家会议啊、哦、啊，你看 The G7 Magazine for VIP Dedicated Diplomats and World Leaders， 然后再往下翻开来，里面内容介绍什么，然后再往最下面，哎。Taiwanese government, self-determination and fairness for Taiwan. G7 国家探讨都是 global issue. Global 就是全球性的议题。Global 什么 ？Global development, global finance, global economy 都是全球议题。因为你是世界上的领导国家，哎，你只有领导才。外公，一个国家想多一下，领袖嘛，对吧？对不对？一个国家最大的决定，替这个国家做决定是领袖嘛？啊，全世界的替全世界做决定啊，七国领袖嘛，全世界的七个国家决定世界上的议题嘛。啊，居然在他的专刊里面跑出一个 Taiwanese government， 台湾人的政府。啊，你那叫恁讲过去台湾人的想，讲台湾人的政府是指谁？你想讲是蔡英文对吧？不是啦，啊，出来照片是台湾民政府嘛，对不对？他所指的就是，因为他在讲台湾人的政府的时候，居然给的照片是台湾民政府的政府，是不是就意思的一公？我承认了台湾人的政府都去接台湾民进府，是啊，啊，没有什么好怀疑的嘛。来，让我回到我的那 PowerPoint， 我们来看这个的。因为你往下翻，来，往下翻，就这个杂志一直先给他看这个，来，哦，介绍这个嘛，啊，过来 ，Go ahead 啊，对，但秘书长的照片的叫台湾 Civil Government， 看出来啊，也不该坑蔡英文的照片啊，一坑这个呢。你是看现在那个呢？来，我们回到我 PowerPoint 让你们看。来，接下去看我们的 PowerPoint。那我可以按，让我可以按就好了。我可以按了吗？哎，可以了哈，谢谢。来，我有三张卡片呢，翻给你看呢。哪三张？全世界只有一个中国，唯一合法代表中国的政府叫什么？中华人民共和国，同不同意？同意嘛，对不对？啊，全世界只有一个台湾，唯一合法代表台湾的政府叫什么？台湾民政府，还在不？哦，那你会问啊，金马杰瑞讲，啊，金马杰瑞讲，号称在台湾执政，现在这是什么东西？后来在 G7 之后发生一件事情，发生什么事？南海岸，对不对？南海岸啊，中国跟菲律宾告中国啊，对不对？就判决的结果里面没有错，说中国对他南海没有主权宣称的权利，可是他同时也透露一个很天大的机密跑出来了，他用一个特殊名词讲了13次，讲什么？对，现在这个啦，台湾 authority 啊，哎，这段我就怪几点啊，台湾 authority of China， 中国台湾当局啦，现在这个蔡英文就叫做中国台湾当局啊，把他的全名讲出来啊！这名字一跑出来，哦，马上开国安会议，惊个要死！哇，今麦给我们喊出来哈、哦！过去在台湾关系法底下的台湾当局，台湾 authority， 他也别个讲嘛，台湾或中华民国都不是一个主权独立国家，那他是什么？叫做台湾当局？那台湾当局全名叫什么？中国台湾当局，有一个中国，都是伊是中国下骹的台湾当局啦。那他美国是用台湾关系法把它规范下来的台湾当局，看见吗？现在知道了吗？哦，啊，整个他就掀出来，三张卡都掀出来，台湾人够看无？好，真简单，够好你看，这个是中国牌啦，这个嘛是中国牌啦，敢那真正代表台湾是这张啦，这个台湾民政府啦。我跟你讲吼，没有任何一个台湾团体吼，是呢。撸来撸多，撸来撸用啊，撸来撸无人一旦卡的团体，就是台湾民政府。台湾民政府不是一个从下而上的组织，不是几顶台湾人工哇，发现了什么，我要做什么都不是。台湾民政府是一个从上而下的组织，不是从下而上的组织，你不要弄错了。所以那时候台湾人工，我们台湾人不跟你支持啊啦，拍谁啊？不需要你支持，不需要。当初美国进入伊拉克的时候，需不需要伊拉克人民的认可，他才进去？不用啊！美国打败伊拉克，伊拉克就是被占领地的百姓。伊拉克
美国军政府就有成立在伊拉克当地成立，维持当地的秩序，同时成立伊拉克美国民政府，对不对？来负责管理他们的美日常事务嘛。一样，台湾这块土地是美国在占领，他同样会在台湾成立台湾民政府嘛。所以我们的上面顶头上是谁？美国军政府啊。美国军政府顶头上是谁？欸，你们做生你们那边上班要吃头路都要知道你们顶管那头家是人嘛，对吧？啊，你们隔壁的同事跟你看说，欸，你去泡茶，欸，你是谁啊？你叫我去泡茶是吗？你是谁啊？你使唤我啊，对不对？头家才有办法给我使唤嘛。今天我拿薪水在这里吃头路是头家，不是你呢。啊，你就算同事你来个炸锅又怎么样？所以我只听头家的嘛。啊，赶快台湾民政府听头家的，顶管一个美国军政府啊。美国军政府上面是什么？美国国防部。美国国防部上面是什么？美国总统啦。所以你台湾你中华民国这个治理当局被对我们台湾民众要做什么事情？你做得了什么事情？我这样就问一个简单事，你凭什么做什么事情？你也是在台湾关系法底下所成立的嘛。所以你中华民国不管你什么大大小小事，做个总统赶快啦， AIT 给你管啦，干不起。是不是 AIT 在管？我管你什么所谓的立法院啊，什么监察院，什么有的没有，我冲到不一样，你要放一个飞弹要去太平岛， AIT 马上给你打枪，不准，你就动也动不了，你要军售不准，动也动不了，不是吗？ AIT 是什么单位啊？一个民间组织。欸，那这个组织有没有跟你中华民国登记？当然没有啊。啊，台湾民政府需要跟你中华民国登记吗？当然也不用啊。是以后你中华民国要跟我们登记，如果你是一个团体，人民团体的话，颠倒拜了啦。当然要清楚这方面的逻辑。所以你在这个系统底下这么小的一个单位，你凭什么说来取缔或做任何事情在对付台湾民进府？不可能嘛。啊，台湾人这么点的逻辑搞不清楚。这只是一个 hierarchical system， 从上而下 top down design 的一个 system。 我们上面有负责对象，那我们有命令接受对象，我们今天在这边讲什么话，做什么事情，我们要什么人进来上课，都有规定，按照规定去指示去执行，都像这样。啊，你不照规定很简单，除掉。你不能听命行事，除掉，就这么简单。所以你们来上初级班的课要有这个主纲，你是在替谁做事？你今天来在上什么台湾民进会课呢？不是一般在外面上课呢。说到白就是这样啦，啊，拜美国军政府会在台湾设，已经设了台湾民政府，需要人来替来通敌砥砺台湾人，需要有他的人员，你们就接受这个训练。对于我们要的人员，我们只有几项要求，就是你法理要懂，你法理要不懂的话，你就会被除名。对于我们在美国军政府底下台湾民政府要工作的人员，我们要求一个很重要的事情，你法理要清楚，你逻辑要清楚，你能执行美军给的任务，就是这样。就像部队一样呢，你现在新来的人除了搞清楚自己是谁以外，你还接受一个命令，还有一个新的身份呢，是台湾民进会的官员呢。你来上初级班，目的是上高级班，上初级班、高级班目的是接受我们的那个不同的训练，周训啊，什么训什么训，我们还过五关斩六将呢。最近哦，民进党一点人哦，看到现在大势已去，奇奇怪怪的，滴招招出来，国民党哦，把所有钱都搬了了。啊，现在整个中华民国一个空壳，空壳子啊，里面钱都没有。你看，问他五大基金现在钱到哪里去？啊，那些钱到哪里去？你敢问，都没钱了呢。啊，结果什么团体给他偷钱，他就钱都分。你要散财童子，你是都要来宰，我都去散嘛，偌济钱去散嘛？因现在惊了，他们里面心里面会慌呢。啊，你糖果罐子的糖再分下去，还有糖可以分吗？没有糖了啊。所以下面私底下民进党的人都招来搞猛啊，但是咱老早就回答这位，我们三年前就透过官网把他们的意见书回答他们呢。我说你找错对象了啦，你应该找谁？台湾民进党应该是中华民国的国民党啊，你们要去找国民党啊，国民党要找谁？要找 AIT 啊，啊 AIT 要找谁？美国国会啊，美国国会要找谁？美国国务院啊，就滴滴滴啊，美国总统啊，你要找对象是一条路啦，你不是来找我啦。台湾民进户上面顶多是美国军政府，
在我们没有被授权之前，我不可能跟你谈判嘛，我谈什么？我没有这个立场，也没有这个资源来跟你谈啊，我们只是一个执行单位啊，你找错人了吧？真正要谈，我看是在白宫里面，大家把话谈完了，还轮不到你中华民国下开的民进党被做什么代志了，都轮不到了。所以我们为什么是从上而下，不是从下而上？所以人民的支持对我们来讲，参考我们会尊重，但是不会照你的意思做，我们会照我们老板的意思做啊，都相当于啊，这讲的也白的不能再白了哈。啊，这些 G7 国家，你看这照片有没有？开会的时候有没有 ？Group 7是什么？就介绍给你们，你们自己去研究。今天课时间有限，我公开加的课啊。School of Hard Knocks， 哇，就够这啊。一个 baby 哈 ，If you learn something in the school of hard knocks, you learn it as a result of difficult or unpleasant experience. 对，你这人吼，命就歹啦。你这人命就轮的啦。所以要学代志吼，唔是真巧，一定要去冲撞，去弄个弄规身骨花啊，才受伤安怎，才去学到一个真简单的功课。一个 School of Hard Knocks， 你知无？啊，你台湾人都是即卖在即个情况，弄饼，四季弄饼，我、哦、要去进联合国，弄几啊百届嘛，弄袂得去，因为你没有在动你的脑筋在想，什么才是？啊，台湾民进啊，免弄啊，结果这个主要世界的国家就在认可你，需要去撞吗？不用啊，你做对方法，要死那开解啊门都开去啊，啊弄有效。那铁门诶，那弄的是雕像诶，会鼻青脸肿诶。啊，我们只是用一个钥匙而已啊，就转一下，就进去了，就这么容易啊。啊，台湾人想到台湾机关，要用很困难的方法，又学不到功课。所以我讲吼，我们今天这堂课有点像在讨论哲学性的问题。这么简单的问题啊，这么简单的答案，跟台湾人讲，是安怎台湾人会听无？啊，为什么会进不来？啊，在外面在凶啥？啊，凶咖哩！今嘛待的这个世界，这个社会已经乱成，里面都没有钱了。啊，你还在里面干什么？哦，这就已经出名的代志。所以啊，我来，我干嘛一件真重要的代志哦？我研究哲学到后来发觉啊，安尼啦，可能有几项代志啦。过去台湾人拢去用洗脑啦，用什么？用中华民国历史来跟你洗脑啦，跟你讲。台湾这土地有怪怪啊！这人，我先来后到啦。问这个两位新来同学，请问台湾这块土地有几间人？有几种人？台湾这块土地有几种人？哦，你会讲说，哦，外省人、本省人对吧？河洛人、客人对吧？关注民啊，你拢给我们骗去，全部被骗掉。那是人家分发你，他在中国人该难民。100多万人来到台湾，为着要甲你分，因为台湾人较济嘛，600多万人，所以就甲你分得切得较细的，较油较好食啦。台湾这土地只有两种人，我甲你讲，这两种人，占领者甲比占领者。台湾这块土地只有两种人，没有其他人，只有占领者跟被占领者。这个一讲出来就很清楚，什么情况下会产生占领者跟被占领？战争底下嘛。只有在战争发生过之后，才会从外来的人来到你住的地方，叫做占领者。占领者一定是外来的，不是你家里原来有的人，对不？那个占领者嘛，我保卫几百领导给你占，那个占领者嘛。啊，你本来住在遐，人讲被占领者嘛。你本来恁的祖先北部拢住在台湾，你就是被占领者嘛，你知道吗？那发生什么事情？战争嘛，战争之后所产生的两种性质的人，在这块土地上面。那个冷气是不是又变成湿湿黏黏的？对，啊，我们这两个概念没有搞清楚之后，之前我们很难进入我们今天要讲的东西哦。因为我今天主要题目是什么？台湾史解码，别改讲台湾的历史，我能够清楚到底发生什么事情。来，讲到这哈，来看一个简单相片。啊，这个字叫这个啦，部落战争。部落，下面叫部落，你看怎样下面叫部落？部落就是齁，
很多家庭因为共同的狩猎范围帕拉，而且种植的范围，而且追完大道丁形成部落，没有错吧？哈，这个很简单的定义啊。世界上以前都是用部落形式，贵亚版以前人类都是用部落的形式住在一起啊。部落跟部落之间修渡柳安喏，修台，对吧？不是光修台，它有两个结果，一个是修台，另外一个是什么？甲州会变作更加大。啊，更加大有什么好处？没人敢跟你欺负。啊，愈大愈来愈大，到后来变成什么 ？Kingdom 王国啦。当你一个王国的时候，盖城堡有骑士啊，出去替你打仗，来都有专门就分工合作啊嘛，对不？哎，功能就很齐全，都没人敢跟你拍啦。除非另外一个王国跟你讲变大，才跟你拍嘛，对不？啊，王国愈来愈大，啊，佫无够大，咩喏？United Kingdom 变成大英国协，是不同的王国加在一起。你知道英国的名叫 The Great Britain 对不对？可是也叫做 United Kingdom 联合王国的意思。很多的王国到最后会变成联合王国。美国是不是不同州加起来？是啊，50个州加起来。欧盟是不是不同国家加起来？是。现在俄罗斯是不是也不同？对不对？哎，那个名字叫什么 ？Commonwealth of Independent Nations 或者 Commonwealth of Nations。英国是 Commonwealth of Nations， 哎，共同黑的啊，那太多名词了。阿伟公仔，阿弟啊，修台时通常会做什么事情？修台，我弄个杀光了，不会留活口，对不对？过去的杀法一定是这样嘛。我，哎，先，这不是我以前这样讲哦。哎，开朗兄，哎，大山老师，你讲的是过头，今晚刚好过人安呢。这次看到叙利亚的杀法是不是这样？叙利亚不同的部落之间全部杀光，进去一个城全部屠城嘛。IS 是屠城，那都是跟过去同款呢，总别啦，不管你大人细汉的，你那查某人、什么人拢总台啦，那叫做灭城啊，灭掉一个啊。部落战争都是安尼，很残忍呐、啊。但是后来安尼唔好，人拢台掉了，土地变大，要需要人，所以他做什么事情啊？就这个啊，把老弱妇孺，只杀你男生，较勇较强，会搞我小。跟我反抗的人，我才杀嘛！老弱妇留下来做什么？留下来做什么？哎，到田里面每天怎么样？辛苦工作，然后吃饭、睡觉、唱歌、跳舞。每天吃饭、睡觉、唱歌、跳舞、买东东。每天吃饭、睡觉、唱歌、跳舞、买东东，就这样嘞。这种人叫做这样了，无头的人啊，又叫做资源回收人。这个名词是我创出来的。资源回收人就不是人去收粪扫啦，是这个人好惨就粪扫同款啦。本来要用别条，不用糟蹋的，即马捡倒转来，搁使用一届，迄叫做资源回收。咱台湾人拢是嘛，敢毋是？咱头去用毒掉嘛，啊，即马就当作资源回收，每天努力的工作，辛苦缴钱缴税，给政府去养那一群占领者嘛，都、就是安尼啊。你没有效忠对象啊，你叫你效忠谁都一样啊，对不？啊，有饭堂食就好啊，有堂过日子就好啊，都、就是安尼啊，这都叫做这款人啊，无头人资源回收人。啊，过去统治者对被政府对方有统治所有人都讲宗教语言姓氏，透过三种方法改变你的宗教，改变你的语言，改变你的姓氏。这个台湾人过去遇到的事情，你现在的姓不是你台湾人本地的姓，那中国人送给你的，你现在百姓也不是台湾人本地的姓，中国人给你的，但中国姓宗教语言、啊、你说的话，你想说客话还是说葫芦话，是咱本地语言台湾话是台湾人，不是呢，连这个语言都是中国来的。我们本地语言，我们到我们的高沙族原住民人去找，那个是我们原来的语言。大清帝国把台湾通敌百几年了，给你汉化了，给你支那化了。咱本地话我伫听我讲更加济，而且简单来讲，台湾的历史是真的应该长成这样子。400年前啦，咱的祖先已经踮在这个所在，我们的历史不是李登辉那个可恶的家伙讲400年，太可恶了。那400年什么？中国人统治台湾的历史啊！啊，你不是中国人啊？为什么会400年？当然是40000年了、啊。我们这 DNA 求证的哦，大渡王国过来，这个40000年历史走很久，走到最近的几百年才发生什么事情？人类开始用船来探索世界其他地方的，为了要什么？要更多资源。那就产生所谓殖民者跟殖民地的关系。那这个殖民地叫这个殖民者叫什么？掠夺者，英文叫做 predator。predator 掠夺的下面是共结个错，就是男生对女生有性需求，但是不要跟你结婚。在你还漂亮、还可爱、天真美丽的时候，他要你；
你老了丑了，他不要，他就把你一脚踢开来。中间因为没有建立婚约的关系，你就变得没有价值。当初殖民者对殖民地的态度就是这样子，你还美丽，还有很多资源的时候，我就尽量给你挖，给你开垦的差不多，卖啊，不卖，丢掉，走掉。所以那时候大清帝国统治台湾的时候很简单，到了我们的高沙族哦，美军哦，美军跑到屏东外海搁浅上岸，被我们高沙族全部杀光，美军就死去哦，召回大清帝国给控制。哎，你台湾的人赔款，啊，你叫大清帝国皇帝怎么说？哦，嘿哦，黑顶狼哦，化外之名，法与不法，有贵国之才之，嘿，不是阮的人啊，啊，你要台湾谁在你啦？所以第一次我们台湾人跟美国签了合约呢，和平条约呢，就是咱的高沙族跟人签的，不出名吧？真的啊，因为这款人的态度就是，有好康我都要爱，啊，若拄有歹康，我拉个离，搞无关系。迄就是较早中国人、支那人对台湾人的态度，他不能帮到他自己人嘛，他就化外之名嘛，一个都化外之名了，不是他的人了。那过来。这些掠夺者之间会争到最后，哎，向雄厉害，日本嘛，日本打败大清帝国，把台湾澎湖拿到手中。拿到时候，这一次来的这个男生不一样哦，他真的要跟你结婚哦，你该揣做追波哎。男生追女生怎么追？哎，请你吃好东西嘛，请你吃豪华套餐啊，买漂亮衣服给你，送你花，讲好听的话，对不对？陪你聊天啊，这个是大日本帝国对台湾的态度嘛。五十年建设台湾，皇民化，一步一步把台湾从一个落后的地方，被人家殖民的地方变成什么？1945年4月1号，大日本帝国宪法实施在台湾，透过明治天皇的颁布诏书，一实施就好是什么？就结婚的动作啦。从此以后，台湾人效忠日本天皇，换取他对你的保护。台湾人民从没有国家的人的殖民地，变成越生越变成人家臣民，变成大日本天皇的臣民，英文叫 subject of the emperor。 天皇的臣民表示什么？你受他保护的，没有任何人可以对你怎么样，就好像你已经结过婚，你是有老公的，不是在自由市场上给人家追来追去的女生了。哎，人家要被卡里利，哎，老公在那边是有名分的，台湾人从此有名分。所以今天台湾民政府成立是按照我们有大日本帝国臣民的身份才可以有今天这个地位，中华民国他不敢对你怎么样，所以我们办那个 ID 很重要，证明你是大日本帝国的臣民哦。你有这个身份，再按照战争法来解决台湾的问题，你才会受到保护了。啊，你若讲你中国人真好，你来做兵，你中国人讲中文真好，就照中国人的方式处理啊。但是你如果那时候坚持讲我是大日本帝国臣民的话，哎，一切叫拨来，按照战争法。哎，被占领的百姓不用当兵，你知道吗？被占领地的百姓不用缴税，你知道吗？被占领地的百姓不用去买武器，你知道吗？被占领地的百姓不可以拿中华民国护照跟中华民国身份证，你知道吗？被占领的百姓，我要进去美国是很容易的事情呢。我是被你美国占领啊，我在某种程度上我 regarded as United States national， 我被视为是美国国民呢。我去美国刷大一个申请签证，你有没有搞错啊？我们应该随时都可以进去，这样知道吗？这是被占领地、被美国占领地百姓的权利耶。啊，你如果不知道自己的身份或不认同这个身份，这些权利都跟你无关啊，因为你认同错的人嘛。所以你现在去中国太容易嘛，去美国真困难嘛，因为你认识是中国嘛。后来，台湾人要搞清楚自己是谁。你哪是什么人哈？我没有怀疑你是台湾人啦。但是你是什么一国的人，你说得出来吗？你是什么人 ？By blood， 你辛苦老一会告诉你你是什么人。佛摩山，你是佛摩山。这个中国人无法度讲伊是佛摩山，伊老一会不是中台湾的会，他不能说他佛摩山。伊讲我台湾人，但是伊唔敢讲伊是佛摩山。啊，过来 ，national identity， 我们是国籍上面是透过法律来决定的。什么是国法律 ？By international 国际法。我们按照这样成立有身份叫什么？大日本帝国，大日本帝国的国民的身份、臣民的身份哦。啊，过来，接下来就是认同。今天不讲那个台湾人啊，唔通为着一碗欠饭，甲恁做工做嘛拢卖掉。来看这个，来台湾民政，我们只讲基本的、简单几个原则，跟你讲历史上的事实、历史上的文件、科学的证据、逻辑的推理，
跟他讲这個，没有在感情上的诉求啊，我在讲很理性的事情哦。你在这边上课都是逻辑一环扣一环，你哪不习惯听这个，你最好 tune in， 就是把你脑子要调过来。这个是国家地理频道，有听过吗？国家 National Geography 国家地理频道。你知道人在传宗接代的时候，爸爸跟妈妈结婚生孩子，爸爸一半的染色体会复制妈妈一半的，搞不好会变成你的小孩子。所以你生出来的小孩子不是像爸爸就像妈妈这边的，对不对？不会去像你隔壁邻居的嘛，对不对？就很奇怪，对不对？所以一定是像这个血缘系统来对了。那这个代表什么意思？如果你在复制的过程两社会的时候产生突变，那就是一个记号，所有从你这边生出来的后代都会带着同样的记号，这样就可以追回你的祖先是谁，你知道吗？所以国家地理频道现在好不用验血啦，口腔里面给你挂看看实验室，不到几天的时间，所有几亿对的基因排序全部跑出来，马上就知道你是谁生从哪里来。所以他把全世界抽了90万个样本 sampling，把所有世界上的人从哪里去往哪里去都出来了。来，这边有线，有箭头，箭头是最后到的地方。这里是南美洲，这里是北美洲，阿拉斯加，欧亚大陆，对不对？非洲，对吧？啊，在 Australia， 啊，在台湾叠加，对吧？啊，所有的人类告不亚都从一个地方来，会看吗？6万年前来自于这个点，这里是哪里？非洲，东非。现在活在世界上所有的人呢？所有人哦，6万年前来自同一个地方。6万年前人类活多久不知道，当然有历史可循，但是真正离开拖个转世界时间点6万年前，科学证据啊，来骗人。现在所有世界人类哦，6万哦，没多久哦，6万年啊，6万年前人类来自同一个地方，因为透过基因倒追的结果。还说哎，大圣老师，我有兴趣是说我们台湾人对到来啊，来有一个线叫做 M174。 好，非洲6万年前离开非洲来到哪里？南也门。离开南也门来到哪里？印度。你就想假想有一群人不喜欢他原来住的地方，离开就来到一个地方叫印度。哦，干嘛这所在地理真好，空气嘛好，来这吃物件真好，老来就变成现在印度人的祖先。啊，这段祖先继续不爽，再继续再往前。他说：“这个地方我不喜欢，我希望再找寻求更好的地方。”再继续往前走，来到哪里？来到哪里？印度完了到哪里？马来半岛、印尼。马来半岛、印尼走完了以后，下一步在哪里？这时间点差不多5万年前过来，来一对，会不会看地图？你们会不会看地图？来到这边之后，下一步哪里？哎，来个台湾哪里？时间点4万年前。啊，有人都还叫干嘛？美丽岛叫加税是吧？迄阵无叫美丽岛啦，那也讲4万年前啦，已经来个岛，迄度咱的祖先啦。来到这里的时候，还有人要想继续走，走去哪里？过来去的，日本呢？啊，个日本呢？过来去的，朝鲜半岛的北部，就是欧亚大陆的东边。那时候没有这个国家啦，哈，朝鲜半岛北部啊，最后到的，西藏界的所在对吧？啊，这个土地上南部的啊。那至于住在所谓的中原地区来，对我这两有很多种人哦，从黑海、里海进来的哦，有蒙古下来的哦，有中亚进来的哦，有印度这北部进来的哦，有东南亚这边上来的，对吧？时间点2万年前，2万年前从不同的地方来到这个地方，部落都是部落修台，对吧？杀来杀去，啊，互相取了对方，拿了对方的人。就产生很多什么杂种，还知道吗？所以住在中国地方，所以谁是杂种？中国人是杂种，不是吗？十几种人混在同个地方，久了以后是不是变杂种？是啊。所以中国人是杂种嘛。啊，中国人那时候韩国人知道这个消息 DNA 之后，嚯、哦，欢喜个悲喜。哦，我们是中国人的祖先啊，中国人是气个悲喜，无好啊，科学证据啊。中国人有一部分真的是从韩国去的啊。啊，问题是韩国人从哪里去的？日本啊。啊，日本人从哪里去的？台湾啊。现在知道了吗？所以中国人要慎终追远，要追到台湾啊，不是台湾追到中国去，你颠倒拜啊。中国人要慎终追远，所以每年清明节中国人要拜台湾人做一周生呢，不是台湾人去拜中国人做周生呢。你那清明节去拜中国人是你的祖先，你都北做啊，你北上面做
不利细板你一来做生嘛，对不对？哎，这件事不是我光我讲哦，你看日本人最近，我讲了四年之后，日本也开始做这个研究啊。日本国立科学博物馆三万年前的航海，从哪里航海？日本人醒过来了啦，扯个台湾来啊啦。过去日本人是一直以为蒙古啦、啊、那边是他们的祖先来源，错了。他现在你看，这是考古的证据哦，两万三千、两万三万六千年前，哎，这是每个地方都挖到考古的狼的骨头啦，就追到最后追到台湾啦、啊。所以他被迫要做一个动作，他就模拟当时怎么用草船可以对那里宜兰啊，还是待当届的时候在坐船坐啊，对，石垣岛啊，有没有？再继续走到日本去呢？三万多年前，这个历史是很久的呢。来，所以这件事情讲了一句话很有名。这个 project 有一个领导人叫 Dr. Spencer 讲说 ，The greatest history book ever written is the one hidden in our DNA。最伟大的人类历史故事是记载在我们的血液里面的。我再调用骗你啦！不要再编故事，不要用假的教科书，不要用假的你中国人编历史来台湾，真可恶嘞！这点中国难民跟他的部队来到台湾，编一套假的历史，被灌在台湾人身上，叫你去背，叫你去考，叫你去记，一代传一代，七十年，给你塞到塞到你不知人。好在我们用科学证据拿出来推翻掉他这个胡说八道的东西，台湾基本上在真正第一开始撑起来了。而且这个证据让台湾人完全得到一个非常好的东西，可以让你有自信。那是中国人的祖先啊，阿拜都是中国人，你要搞清楚你的祖先是谁，从台湾过去啦，还知道不？过去拢有假真天天嘛，对不？哇，你的祖先对台湾中国来啊，你们是偏远地区，错了，你的祖先从台湾过去的，还知道不？啊，你台湾人有这种清楚的科学证据，当你的自信心的来源的时候。那、啊、你就会惊吓，对不对？所以台湾民进会帮台湾人俩出两条很重要的路，第一个是法理的论述，第二条就是血统的论述，就台湾的历史的论述。过去拢欧北乱讲，李登辉真是可恶，什么四百年历史，台湾是四百年的历史，台湾人的优秀传统四万年 ，OK， 叠加足久诶，那是日本人、韩国人、中国人的祖先。对吧？当然我们要追我们祖先，也追到印尼、马来西亚啊、爪哇啊，最后追到印度啊，当然可以。但是从这个顺序来讲，我们相对比较纯，而且有科学证据可以证明的东西。好了，公开不要吼，当然被改成记名这一年了，金干单了啊，洗干单了，六万、五万、四万、三万、两万、一万，有没有看到？啊，这洗干单按照蓝色的深浅走的路线。好了，洗干不要公开这了，那。有看过这个？我刚才不是讲说资源回收人是没有头的人吗？你们看过超人有没有？有看过超人电影，但是没有看过这种超人呢，没有头的超人呢。什么叫没有头的超人？就是你功能很强大，可是你没有效忠对象。功能啊，要吃、要穿、要做工课、要做啥、要叫你下电脑弄一下，但是你无效忠的对象。还没看过这个图，你来这边上课，目的就是要当官。我跟你讲，不要当官就不要来。来就是目的，要代表台湾人来通敌接受灾。台湾民政府以后，美国军政府就是任命啊，就是要你去做这件事情了、啊。可在你做之前的时候，我请问你们在座各位有没有超过一万人公司？不用一万人，一百个人的公司投给无啊？顶个有人举手啊，讲我讲几个，我千几个，两千几个，我讲哦，遐济哦。啊，你什么公司？讲在深圳内底台商啊，几个公司？我讲安尼无够呢，我讲啊，不对，偌济才有够。我讲至少六十万人，讲我要惊死，然后我去问物件，我讲真简单啦、啊，哎，拜台湾民进会是四万，四千人要关啦、啊，要关两千四百万人呢，平均一个人要管多少？六十万人呢，你会惊未？你莫管过遐济人呢，你头家都唔爱做嘅，叫你去管，你会惊未？你会不会自卑？会不会害怕？正常人会啦，但是我跟你讲，你不用啦，为什么？因为奥巴马也没有管过两亿人呐、啊。奥巴马是美国总统，对不对？他之前在当总统之前有没有管过两亿人？没有啊，所以你没还乐嘛，对不？那为什么没还乐？因为有系统，你按照系统上面的规矩去做事情，你就可以管得动这么多人啊。那这个系统是谁给你？美国给你的啊，对不？啊，过去中国那群难民是叠外高，现在来台湾都好多管，美国给加的嘛，
赶快嘛，台湾民政府起来，美国给你教的嘛，啊，你别烦恼啥，你就照美国的 SOP 去做事情就好了，给你一个命令，好好去执行。现在刚讲台湾人怎，大猪大鸡啦，什么事都不懂，假搞啦，法理都不懂，要当官啦，所以来台湾民政府的要求 ，minimum requirement 就是你对这个法理要懂，经过考试，郡守考试，我们就会任命你去做很重要的职位。最怕就是法理不懂，动不动就画歹毒啊，大部分是共产主义啊，社会主义啊，这就是违反了我们民政府官员该持守的那个部分，这是我们在乎的，也是美国军政府在乎的。就台湾人你自己要懂法理，你要有逻辑推理的能力啊，你要分辨的能力啊，要不然你当什么官？你被搞官讲，你自己都搞不清楚，你要管别人啊，靠加边嘞，对不？但是你管人之前，要先把人分类，分三种，哪三种？有头的、无头的，跟动物。下面个四级卡，动物嘛，对吧？啊，动物怎么管？用食物就可以管，对不对？动物是不是用食物管？是啊，你用食物可以控制动物哎，你用食物可以让狮子跳火圈哎，你用食物可以让大象去玩球嘞，你可以用食物控制那个杀人鲸从水里面跳出来，去吃你那么小小一条鱼哎，有厉害吧？人用食物可以控制动物，为什么还讲人呢？过去高雄有一个少年人不爱暗时不爱困啊，提桥刀摆半暝啊去提捕鼠刀去人捕，警察给抓起来。哎，年轻人你在搞什么东西？乱砍人当作好玩的啊，啊吊儿郎当送。哎，警察听到这种话，你觉得他很生气？你讲这个是人话吗？他讲的是不是人话？不是，我跟你讲，他讲动物的话。什么叫动物的话？动物的话就是当他的那个猎食的本性跑出来的时候，他就想去发泄了嘛，对不对？没错吧？啊，看到水查某是小弟哥，对吧？啊，看到起步步，对吧？动物就是这样子嘛，它动物你跟江湖动物不用讲道理的，就用这个就可以控制动物。可是你不要小看这群动物哦，它可能住的是地堡、哦，地堡啊，仁爱路的地堡，它可能开的是雷蒙给你跑车哦，它可能有私人飞机哦，可是卖馊水油给你喝，对不对？你知道我在讲谁吗？对不对？馊水油啊，还一点就好起来，所以这点人。为了要赚钱，伊无去插别人的西瓜，是不是跟动物一样？是啊，是啊。所以你现在吃的大部分的有毒的东西，都是这群资源没有投的人动物做给你的啊，没有错啊。太可恶了嘛！伊被赚钱插到一个小一个细，那污染东西就倒下去啊，工业用品就拿来给你吃啊。他说符合标准啊，因为你标准里面没有定到这一条啊，工美山来产生啊，赛马做成食物给你吃啊，啊连吃个就欢喜，钱嘛赚到啊。啊，这就是动物啊！社会中40%是这种人呢。下回来对任何一个社会里面40%到60%这种人，随着你的社会的先进跟落后来决定。中间这个什么，哎，比较好一点呐、啊，像个人，两只脚站，但是没有头，就是没有效忠对象。在他的世界啊，我先讲最上面这群人，有头是什么？对于真善美，你知道什么叫真善美 ？Truth。Goodness, beauty, 真善美很在乎的人，他们认为没有真理当基础的善跟美都是假的，还知道吗？没有真理当基础的善叫伪善，没有真理当基础的美是虚假的，是不应该欺骗的。你们来这边上课，认为来这边上课希望我改变你的情，同意吗？同意哈、哦？我跟你讲，你错了。哎，怎么会这样子？我好不容易。觉得我答对了，错了。你们都有结婚、有生孩子、有家人，生活了好几十年。请问你，你可以改变他吗？你有老伯老母嘛？兄弟姐妹，你可以改变他吗？你跟他天天生活、天天讲话呢？啊，这种人你改变不了，你凭什么认为来这边上课两个小时我都给你改变？不会改变嘛？啊，你应该再问我一句话。啊，我来上课为重啊，对不对？那我来上课干嘛？我不要上课，我要回家了。啊，那又不对。我跟你讲、哦、答案在这里。你本地就是机关人啦，你本来就是这种人，什么人？就对是非对错、真理很在乎的人才会来上课，对不对？才听得下去，要不然你听不下去啦。你讲些啥啊？大家会啊戆啊，都被困了，对吧？就是因为你对是非对错这种人，就是我们要的人，就是台湾民众要的人。你对于是非分明，过去你伫
国民党的假历史里面长不大嘛，又有毒的土壤，你怎么会生出好的植物？所以你就觉得，哎，什么新闻跟事实就倒北吧？啊，离开台湾跟在台湾里面都不一样，一定哪里有问题嘛？啊，你就是有这种判断能力，你有这个直觉，对是非对错很盯紧的人，才会来这边上课嘛？啊，你来到民政，我教你的是事实真理啊，逻辑推理，就这么简单几个事情。你就趁起来，因为你在好的土壤，你就会发芽不有根啊，变小枝球啊，佮变大枝球啊，开始收成水果跑出来，就是这样子嘛。你需要一个真理事实做基础 base 的东西去成长你这个生命嘛。这就是我们要的人啊，我们就要筛选人，我们在台狼，你知道，透过上课的方式，把我们要的人抬出来，抬不是这个杀人的。台币啊，币较大粒的我们才要啦，啊，脆狗狗就当碎米，往下就掉下去，风一吹就走了。但是仅仅大粒大粒大坑的温度被矮，这种人才可以当领导者，这就是我们要的，还知道吗？哦，很简单，以后你就是要当这一群的，来管下面99.9%的人，大部分社会都假会拢机关狼了。哎，真的啊，社会上大部分就是人啊，听法理听不懂的人啊，看到法理鬼狼的还会度孤啊，他听不懂，他脑袋没办法 comprehend， 没办法认知这种事情，也不能理解，超越他们的能力。那你的责任是什么？帮这些人谋幸福，没错。你要弄一个游戏规则，让这些人玩得很高兴，有饭吃，活得很快乐，觉得人生有意义啊，对吧？这都是你的责任，你要设计一套游戏规则给他们。好了，不讲那么多了。来，问一个简单的，这幅画看得懂吗？看不懂。那这个看得懂吗？你看得懂？看得懂看不懂？你看得懂吗？这幅看得懂吗？哎，他在想哦，你看得懂还看不懂？我看应该看得懂了。我看，请问他画飞机大炮吗？坦克车是不是？不是吧？是不是？你告诉我你们在想什么、啊、你看了那么久，这个东西一下就 看出来了吧？有没有在画飞机、大炮、坦克车？没有嘛？他说画人嘛，对不对？同不同意？请问他画男生还是女生？还要想哦，啊，捏捏这么大，你觉得是男生女生？女生嘛，哈，啊，画几个人会不会算？贵狼，贵狼，算一下，五个啊，对，所以你看得懂嘛？所以你不要讲你看不懂，你看得懂嘛？只是它不像你传统以为是这种嘛，对吧？这种就看得懂吗？看得懂哦，外公你看不懂，请问他是谁？看不懂啊？啊，那我给你答案啊，他叫维纳斯，他旁边那是小天使啊，请问他在做什么？维纳斯在做什么？我看你们英文也不好，他分享一碟棒赛了。维纳斯在大号啊 ，The Toilet of Venus， 他在大号、啊。所以哈、哦，今后久，当然认为他看不懂了，其实他看得懂。啊，你觉得你看得懂，其实你看不懂，还在吗？当然会议啊。那我可用一个方法让你全部都知道，好不好？来，这个叫做一点透视，就是你画的时候不要乱动，就像你照相不能乱动，动了会议，对吧？那这个叫什么？立体画派 ，Picasso 画的哦。这是不是麦克风？这是不是麦克风？啊，这是不是麦克风？都一样，是不是一定要这样看？没有嘛，对不对？你可以从不同角度看麦克风嘛。啊，你看我是不是只能这样看？不行啊，这样也可以，这样也都是我嘛。所以一个物件固定，你用观察点一直换的话，就变成这样子，知道吗？赶快跨解梁，你从不同角度去画它，把它放在一起，就变成叫立体画派，知道 ？Picasso 在100多年前画出来的。你阿公阿嬤阿祖那种画图，你现在看不？这就是新的观念，从同样的事情，时间固定，观察点改变，变成这样。那这个是比较夸张的，还知道吗？一点透视，多点观察，再更复杂一点。现在你突然变成艺术可以解码了，突然你看得懂，因为我给你一个钥匙，对不对？突然之间，皮卡索立体画派你看得懂了，厉害不？只差一把钥匙而已，钥匙一开，全部都知道。啊，我为什么要讲这个？公解概念，
不管你是画哪一幅画，有一个字你要注意，叫做 consistency， 一致性。你如果是一点透视，从头到尾都要一点透视，你不可以一下画这个一下画那，对不对？你如果是立体画派，从头到尾都要一样才能看，所以才怎么样？这就灰底啊嘛。你一下又是立体，一下就是一点透视，莫再雕夸嘛。所以有一个自我介绍叫做 hold 住，叫做 consistency， 就是指一个形式系统中不蕴含矛盾。按照法律有一个特性叫做不蕴含矛盾，所以你法律攻防的双方都只在证明对方你讲的证据跟你所陈述的内容不符合，你就输起了嘛，对不？律师就是这样啊，你证据就没法证明你说的东西，你没吧，你就输起了，对不？法官就只是判这件事情嘛，所以法庭双方都在证明对方论述的矛盾嘛，没有错吧？所以我们这次去告美国告到赢的就是在哪里，我们告他，首先把美国抓到这个法院里面说，哎，请告诉我旧金山合约是不是还有效？美国说当然同意啊，旧金山合约是美国主要签字的国家 啊根据这个条约里面美国是什么角色，他的角色叫做主要占领权国，你同不同意？他当然要同意啊。啊，如果是这样的话，为什么你也逮完之后就跟逮起？为什么你帮中啊？你讲嘿，伊也是代理人啊。他说中华民国是代理人啊，你想要帮这边代理人，对阮抽兵嘞？为什么叫我们去当兵？为什么叫我们去买武器？我好你见面想要买武器，我好你见面想要改外语言，我好你见面想要发我护照。莫名其妙，我们不是主权独立国家，我们是被占领地区百姓，拿什么护照啊？所以我那时候有起底中华民国护照嘛，我说那不是护照，那叫做旅行证件，你后面那个一刷就知道里面内容是什么了，对吧？一个形式系统不完全矛盾叫 consistency， 另外在 integrity， 先讲这个东西，来尽快坐下来。美国就是因为我们告他这个，透过这个一致性，在法律上跟你的行为上一致性，迫使美国要按照旧金山合约来处理台湾问题，迫使他要成立台湾民政府，迫使美国按照法律上的规定对台湾实施合法的行为。阿内在哈，美国好在是一个三权分立的国家，每个权利他都忠实的，所以法院判完的叫做司法单位，对不对？判完以后，立法单位跟行政单位就会配合，所以帮我们成立台湾民政府。来着啊，接下去要一步一步把它带到今天这个位置。这个概念你们要有，因为我时间不够到九点。来，它的基本法叫做 Nature Law， 在这个自然法底下建构所谓的 Lawful 战争法、国际法、国际公法，在上面才是各国的宪法，最后才是民法、刑法那些东西。所有的法律是有基础的，我们在讨论这国际法是在这个位阶的东西。阿里中华民国国文的博都讨论，那叫他的东西如果拿到这边全部完蛋，因为他不成立，他不是一个国家。哎，史观很重要，观点会影响立场，立场左右选择，选择采取行为，行为会决定台湾的命运。再讲一次，台湾的历史史观很重要，观点会影响台湾的立场，立场会左右台湾的选择，选择会采取行为，台湾人的行为会决定台湾的命运。讲很清楚啊。哦，你看，哦，那这太复杂就不讲了。你要当台湾民政府的官员，对不对？你们穿后面穿这个衣服就是这个意思。我要被做官啊？请问，你也当台湾民政府的官员之后，认为人民最大的请举手，人民雄多啊？不，没有啊？你觉得是不是？你觉得是？啊，那你觉得是不是？完蛋了，错了。又错了，大山老师，我每次回答都错，哎，真的，因为你过去在中华民国的训练出来都是错的，啊，我要告诉你为什么错，这就是老师的责任，对不对？人民最大 ，OK， 这里面是300,000人，你要管600,000人哦，以后你当郡守哦，管600,000人哦，你说人民最大意思，上面叫最大，一共享你都来听嘛，对不？那个熊多意思，对不？领导像熊多，阿公熊多，阿公公为，你们大家都要做，对不对？啊，请问这600,000人，大家都是老大的时候，你听谁的？哦，接两公 ，It's I want to be the boss， 哎 ，It's my turn to be the boss，I want to be the boss。每个人都要当老大，每个人都有声音，每个人都有意见，他们之间都互相冲突矛盾的嘞，互相利益都互相纠葛，你要听谁的？
你要听谁的嘛？你给我讲嘛。所以你那句话是虚的嘛？那是政治人物要给你骗嘛？骗你选票，伊怎啊讲人民上大，你就送了你的票就投给伊啊嘛？对吧？啊，媒体人都在讲人民最大嘛？啊，你个骗个公公公，你真的以为人民最大？当然不是啊！今天你还当民政府官员是人民把你选出来的吗？不是吧？上面有从我说跟你讲，从上而下的组织嘛，你有老板嘛，叫你做下面代志。啊，你人民都最大，基本都是一群龙无所起，顶乱七八糟狼啊！更何况外公人民最大的时候，这里对象上大，罗马上大，上雄的人上大，有钱的人上大，绝对不是你那个弱势团体可以出身的，不是吗？又回到丛林法则嘛，狮子老虎他派嘛，啊，村庄往旁边都是被他吃的对象嘛，干不起。你明代到最后，公人民最大是，你只听到谁声音？罗马的声嘛，罗马头的声嘛。罗马那个比熊派一类啦，熊熊一类啦，所以最后你国会都是选出这种人，不是吗？人民够熊多呀，绝对不要再讲这种。你来当民政府官员，头脑绝对要清楚，做事情不能按照过去国民党给你搞一头假唔对的戆的，不要再习以为常，你要重新思考很多事情，还是这样哦。来了，时间不够不多，我要补充的是日本时代及日本时代。我们过去哦，都用用砍掉，所以日本时代所有的历史地理全部都被弄看唔知人啊。我今嘛时间无够吼，我但是有一个观念你们要知道：种族灭绝 （genocide）。台湾人再搞不清楚自己是谁吼，真正给我们中国人灭到唔知人哦。以后再说，你们自己去补那个。啊，这是过去所谓所谓大清殖民地的时候，佛摩萨只有走半边哈。啊，你讲郑成功占台湾，你别听下去啊。进行典型攻占台湾，对吧？结果他的势力范围只有这么大了，占台南呐、啊，不是占台湾呐、啊。哦，啊，过来，一阵其他势力是这样子啊，北边是哦西班牙的，下边是荷兰，影响很大的地方。好、哦，你看这样哈。日本时代1895年，那、大清输给 大日本帝国，大日本哎，你们还知道吗？你们听过吗？哈、哦，台湾澎湖割让给谁？哎，谁？啊？割给谁？有没有正确答案？台湾澎湖割让给谁？有根本的，大日本帝国皇帝天皇啊，所以是天皇拿到手中，不是一个国家，所以自从现在为止是一个皇帝铁盖丘岛哎哈。啊，大日本帝国历代总督事迹，降表结束了，他会派总督来到台湾。啊，1895年的时候，明治28年，第一代总督华山之地军政转民政，领台山后出税减免预告，地方官制委任立法制度确立，台湾总督府。评议会创始，司法制度确立，地方法院、复审法院、高等法院、警察制度、理番制度，医院设置阿片制度、教育制度，邮便电信实施，定期航路开始，度量衡改正，财政金融制度税旧税制改正，大阪中立银行进出，好多、哦、我来讲等下这，你要管理一个地方，就是要知道这些事情。形容一个土地挂好你，你要做什么代志？形容一间厝好你，你要做偌多代志？你装潢水电什么东西嘛，大细项代志都要管嘛，对不？每个月是不是要付账单？啊，这个房子是不是哪里坏掉？土地的地籍是不是要变更？啊，旁边的范围到哪里？跟邻居的边界是什么？啊，你们进来重新装潢这个房子，你要从哪里做起？要从基础打底，要打掉哪个墙、哪个柱？就是这个啊。你们念行政管理就是要念这个东西啊。当你汹涌解脱的后，你一准你被这份代志，教基不能做法的这些东西，要。动脑哈，第二代总督会当然做什么？这些每个人的名字下面就他相对应的照片。华山之地就这一张，桂太郎就这一张，乃木希典就这一张，儿玉天郎就这一张。哎、欸、啊，怎么多一张？后藤新平，儿玉天郎那时候是将军，大部分在打仗，他就派这个后藤新平，所以影响台湾很大是后藤新平、欧多新贝啊。你看，1898年警察司狱官养成机关保甲制度，拜，念不完，我今天没有时间。他会拨款哈，你要建设的地方一定要钱，大量的钱。欸、回去让你们想一想，台湾的钱对他来，起码中华民国弄个你啊，
偷偷搬走，五鬼搬运都搬得空空的，啊，台湾几位都要来，你要去想哦。啊，我特别要介绍这个，来，这左九间走马泰，你看，中央研究院移民啊，台北市家地街道下水道都有，一直下去，这个叫什么？田健治郎，因为那我为什么要特别讲他？那年天皇太子啊、哦，皇太子天下来台湾，迄阵吼，天皇要来台湾，台湾人有一群人下辈，什么人？社会主义在日本读册，下辈有天皇，我这就乱卖来。结果这个总督下解辈回有天皇，讲无啦，这都就好。你看呢，一般人民非常的忠实顺良。一视同仁生，无危险你当来。伊讲台湾的思想会恶化是伫东京读侪学生啦，台湾无几个啦，但是伊拢社会主义的，所以中间有点 struggle 哈。我讲一个简单的，那女生吼过年回娘家，她妈妈会问，啊你在人家家里日子过得好不好？她女儿为了面子，啊过就好个啊，大家对她就好啊，那讲到尾啊，目屎都流出来，还表示啥？没影嘛，对不？阿妹跟你讲嘛，为着民主嘛，对不对？但是如果他过得很好，他会讲什么？哎，真的过得很好，我很快乐嘞，啊，就很自然讲出来嘛，对不对？所以咱问讲日本时代，啊，你过的日子有好不？让人比较嘛、啊，当然是好啊。所以父母亲那一代都讲好啊，啊，你讲拜一下，就显然是当时在对抗日本人的那样嘛。啊，你若真正认同日本呢，就日本时代，起码大人嘛讲好嘛，你讲拜我唔捌听过啦，对不对？都在俄罗斯时代，但你我来看相片，更清楚给你证明这些事情哦。啊，所以你看，过去的大清帝国批评台湾人，中国人安那批评台湾人，男无情，女无义，三年一小反，五年一大乱。卡在中国人批评台湾人是安尼嘞，只干拢得还呐，啊，只你拢还哪啦？那瞧不起台湾人对吧？因为你不爱惯嘛。你老公对我很好，我老婆干嘛没事跟你吵架啊？对不对？啊，台湾人没跟你吵架，表示你没有把台湾关喝水嘛？怎样抽水？我用中国人的台湾只做几件事情：起城、起庙、抽水、贪污。我讲一解：起城、起庙、抽水、贪污，就是安尼。啊，台湾人叫人糟蹋，他冻袂掉嘛？好不容易赚的东西都要浇水出去嘛？啊，就都给你们这贪官污吏啊，冻袂掉就要起义反抗嘛？所以引得讲三年一小反，五年大乱。但日本来跟你关了喝水喝水啊？这不需要嘛，啊，所以上面对下面也有另外一种看法啊。我怎么跟你大清帝国查一下这，都是安尼，啊，对，我在想，过去台湾人谁做安尼啦？1920几年的台湾人谁做安尼啦？你可以想象吗？我的名字都讲出来给你们听了，叫杜聪明，他在高雄医学院成立院长，多聪明啊！你这都是留欧美的。里面的任何一个女生穿的衣服也比你们漂亮哎，真的拍谁哈？公开实在先呢，啊，他们的长相也都比我们现在的人好看，又有气质，穿的衣服都是，哎，这法国高级定制服，项链啊，你看对不？而且文雅的，就是相片嘛。我跟你讲，过去日本时代，台湾人留学风气非常盛行，有20万人呢，台湾才几百万人、20万人出国留学呢。啊，拄只我这给你看，啊，给我同学录给你看。我出国念什么？美术、化学、经济、神学、政治、医学呢？哪些国家？美国啦，法国啦。你看 ，U of Inno 相片，有没有？就是法国巴黎大学，有没有？因为人的名好你看，颜水龙、颜春阳、吴喜元、柯维斯、桂马塞啊，都有啊，名录啊，欧美留学方名录嘛。过去的台湾人是安尼嘞，1920几年一阵台湾人是安尼嘞。台湾人刚才都大清统治的落后的时代，并之后1943年，全台湾共有1099所小学生93万2525人，台湾的教育率普及率为71%，全亚洲只低于日本，先进国家。短短时间从啊，我你看相片，甲归起来，这样无会时间吼，你看相片，来，过去大清帝国是安尼，我来讲起城起庙抽水啦，垃圾鬼啊，落后到不行，你看。马杰博士在1885年，够前十年来个台湾一阵是安尼啦，迄阵的台湾是安尼啦，平均寿命35岁啦，20岁的做老伯，上早会的做阿公，阿过来的死啊，所以大家在座各位很多人是赚到了哈。你看迄阵卫生条件就败，
啊，马杰博士来台湾都是搬出去了，团搞搬出去啊，这个突然跳太快了，来，我们放那个照片给他们看。来，我们看这照片。哎，阵比别人来台湾是算啊，主日学去教会啊，去便宜，去好好哦。但是传教士总是能力有限嘛，重要是大清在影响台湾嘛。创个安尼嘛，够可怜，这阵淡水疾病丛生哦。啊，对呀，槟榔西施啊，迄阵卖槟榔的槟榔西施，阿嬷卖槟榔。啊，西乡重到牡丹社事件，啊，迄阵咱高沙族一个习惯叫出草，出草就是啥，给人个头剁起。啊，日本人讲你唔当讲安尼啊吼，对吧？所以顺番就是我把你归顺了，你来照日本的大日本帝国的制度行。啊，另外这种高沙族的勇士们、年轻人，啊，都摕德国顶冠扛起来，一条一条啥，迄种人头呢，都人头呢。前面日本军官啊，但是你看嘉年华庆典，小朋友在看热闹，妇女们在唱歌跳舞，你看他手上拿那一颗什么东西，人头哎，一阵高兴的时候是拿人头出来跳舞的呢。啊！你看这個，刚才高沙族的女生，蛮清纯可爱、漂亮哈，真够水可爱。啊，迄阵呢，高沙族，你若顺翻了，咖喱安那盔穿最新型的武器。啊，你看这是日本军官，有没有看到？啊，我们高沙族的头目有没有？哦，来来，我要给你赶快关机。好看的在这边，头目的脚，两只脚的中间都放了什么？一颗一颗的什么？狼头呢？你们看仔细，都是人头请关机，关机，关机，好吧？来，都是人头呢。今天洗狼，所以他洗澡的时候他很小心，都要警卫随时待命哦。啊，最后这个什么？因为那时候日本人要推行教育，啊、很多人不愿意，就跟他反抗。高沙族人冲到学校里面，把小孩子全部杀光。啊，这个是日本老师把这些小孩子放在粪坑里面救出来的。啊，其他照片太残忍，你们不用看，我看这个就好了。哦，啊、接下来是接受教育。你看，啊，第八联队进来，啊，那时候开始画蜡笔画，彩色的，哦，第八联队照片，啊，这样，很快的时间就改变台湾哦。后来这，我跟你讲，这是台湾人了，台湾应该是长这样子，眉清目秀，每个都有气质。这是台北市第三高路，就是现在的中山女中，我妈妈就是中山女中毕业的，都是中山的。你看那女生是不是每个都是很有气质？你自己去看嘛，不用我讲嘛，你们会看人嘛，是不是？五官端正，眉清目秀，又有气质，对不对？啊，老师嘛呢，教出来你哪是安尼？迄阵呢，大日本帝国的台湾人都是生做安尼啦，因为你受到好的教育，从里面内化变成外面会跑出来，就会长成这样子。啊，你如果被难民教的，愈来愈行难民去啊，啊，难民又把你放在行下开地位阵，你就更加害去啊，比难民更不如啊。对吧？啊，最后来就分享呢。第一女中的裁缝课，哦，啊对啊，工会等，我们要准备要放影片，我看看，你看，他一来就给你好名嘛，中国名都坑什么中山北路啊、中山堂啊，弄一好，结果拢日本人时代去的。你看那时候的餐厅就是这么干净，这么有规划，啊、哦，撞球台、西餐厅有冷气。三线路、三线道有快车道、中速，外面慢车道。你看，什么红叶队拿棍子拿打石头啊？我要扣人，难民在做的事情。卡扎吉布西代，我们的棒球队是这样子的，有棒球帽、有球衣、有球棍，有每个人都有手套、球棍、有球、有队旗、有教练、有领队。我这个是台北市南门国小对抗华山小学的对抗赛合照。我手边有几百张全台湾各个地方的小学对抗赛的照片，还有成人软式棒球、高雄软式棒球照片。这款的全民运动照，或者说赵柯林当年打进日本甲子园的最后的冠亚军赛嘛，它是一种全民运动呢。啊，中国人不知道，当然不知道，一定常年在战乱那去玩棒球，对不对？台北市公车。哦，草山行馆，那个做温泉，在讲建中的学生呐、啊，他在
台湾建中的学生是哪里啦？帝国的驾驶哦，建中的学生，啊，这对，欧洲是不是？不是，管前路台北火车站出来，管前路走到底就这个台北博物馆，啊，这荣丁就叫他叫衡阳路，你讲都中国名啦，啊，这样他在总督府、总督府，啊，这样北岛遐，你看，我咧看相片嘛，台湾博览会，一直台北是归台湾建设的多漂亮，可以弄博览会呢。我在想，他在叫做大学新修班的学生啊，他们在做什么？喝咖啡、抽烟，太保佑，不是，他们在念排句、瞎吸啊，写诗，在那边念诗啊，在享受排句啊，啊，啊，这是什么？中山堂的国标舞比赛啦，跳不稳，老师入级不难。你看里面每个人穿的衣服，哎，比你们现在还时髦嘞。你阿公阿妈做一尊青衣衫，你看那女生那个样子，那个姿态，穿的衣服，对，男生对不对？穿西装打领带那个样子，都有一个型呢，有形态呢，都好看嘛。你看看，随便扔一个那衣服都穿得很好看呢、啊。啊，我连乡下地方都找给你，竹东乡下，日本老师带幼稚园学生，新店、台中、龙武啊，看你啊，日本天皇来。陛下来台湾，台中的金州、哦、台中的神社，新社台中的你看小朋友神社，在台湾你那呢，就够最可爱迄阵呢，你看多可爱，对吧？我你看下面台中的绿川，哦，嘉农，哦，啊，台南那些彰化的水源地，哦，啊，台南女中、台南女中的照片，你看。整齐划一，头发整整齐齐，每个人都干干净净的。台南女中啊，哦，台南，那阵台南，你看，台南州哦，那台南，你看回家站，台南师范学校，哦，啊在屏东，啊这样，寿山、高雄，你看天皇来巡视海军、陆军，哦，高雄糖厂对吧？靠在糖厂，你看高雄软式棒球比赛纪念照。啊，迄阵的高雄港已经建设个遐好啊，我们要放影片了哈、哦。你看，儿童园游会呢，日本时代下呢，高雄海产事业学校学生开 party 呢。你看，鹅銮鼻，你看，全家出游塞车，你看，这不是日本呢，这是台湾呢。你看，屏东便当试吃会，屏东妇女会，哦，你看基隆女中，哎，放影片吧。哦，让我讲好看，来南进台湾哈、哦，稍微小声一点点。我们はこうした情勢を打ち破るために、哦，谢谢。北に強固なる国防の一線を隠し、さらに南に産業と経済の生活線を開いていかねばなりません。熱と光に恵まれた台湾、それは我が日本の富の泉であります。日本領土の中でただ一つの熱帯及び亜熱帯地である台湾が我が領有にしたのは1885年4月17日、馬關條約簽訂之後台灣歸屬我國。下関条約が締結されてからであります。台灣總督執政40年に拍影片。我が領土となってから同年6月14日樺山海軍大将は第一代の総督として赴任し、台北城を握り、短短时间因为大清帝国落后了，起码比他那个。改立之前，台湾被清朝政府当作化外荒地，但是居民被当作化外之民。改立之后，日本政府致力同化区域帝国臣民。成效卓著，改立不到几年，平定土匪叛乱，进行产业的指导奖励，铁路、港湾、交通建设、通信、卫生准备，治水灌溉、理藩、教育普及，不管地方自助改革或者军事方面，都非常的完备。昔日の面目を一新するに至ったのであります。格のごとく単日月において好成績を上げた者は、これ筆記を我が皇室一同一視同仁の恩泽。また官民一致協力の。
你们要会看影片哦，不是观看好看。要夜景的话，一定要霓虹灯，有霓虹灯要 infra 的基础建设配电，照点的让你看这哈。来，稍微快一点。三线路哈。好，我们再听一下这条歌好了。台湾总督府啊。台北市の中心であるいわゆる城内は復興があります。やっぱ中天低枢、哦、台湾有分为六个州，每个州的最高领导人叫知事低枢、哦、台湾军属领波台湾总督府专卖局中央研究院日本时代、哦、台北医院就现在台大医院、哦、日本时代就起得很漂亮没盖台湾总督府交通局铁路部邮政局对面是台电台湾电力株式会社总督府的官邸，那我总督我还收在官邸啊、哦。来往北的话，你看管前路走到底，这就是台北博物馆、博物馆哈。台湾日日新报社哈，报社啊，为什么？龙丁哈。你看妈妈穿学生穿的学生服哈。还有人力车卡卡加。这是台湾的街道上面有公共汽车台北市公车、哦、啊这个顶啊卡铁道旅馆就好像我们在机场的旅馆大楼、哦、一样铁道旅馆它是台北駅台北车站来稍微跳一下バスが安いので、境川の不愉快な電車はありませんので、自然に静かな快適な街となって、あ、这是一个明治橋哈，明治橋后边迄个移山，头前叫就是明治橋，下骹吉良河，哦，公会堂、博物馆、植物园，哦。商品陈列馆。大丢丢啊！这跳过了，哎、欸，这跳过，这跳过。看在中国人诶，跟做些差异这样对比哦，跳一下，跳一下。哦，阿赞今晚沿着淡水河，靠近七星山，七星山哈。啊，刚才北岛温泉，那看起来的高尔夫球场。哦，淡水一下高尔夫林，当时就有在打高尔夫球、哦，没看你再看一下哈、哦。啊，今晚来个新店。好、哦、啊这把跳一下我们看那个做茶叶的部分这第一书齁、哦、你看那个新店一阵的街道加水齁、哦、那个茶叶淘金一起手工过来呢日本时代做得机械化这不用跳齁、哦、我就要慢慢看齁、哦、那个生产线每个头发都包得干干净净的不会掉乱七八糟的齁跳得齁那样分装包装哎、欸、日本你啊做一阵的开始这样做啊啊、生产线的时候就是干干净日东红茶金马购物那希望他回来、哦、啊台中来小跳一下看一下台中市的市区真漂亮绿川柳川、哦啊、你看你看你看旁边都是很漂亮的灯
整然有志哈、哦，绿川柳川的清流，啊、因为它种柳树的台中市，幽静而美丽，有台湾的京都之称。台中啊，较早是安尼，来再有台中州厅哈，州、哦、厅，哦，地主，来跳个，台中公园。一直就喷水池够准的，你不管。好，直接日月潭。哦，日月潭，台湾的电力是就靠这个，也不然那时候计划、啊、透过日月潭的电力供应南北，那叫做基础建设，一下就做好。来、啊，台南跳过，台南跳过。哦，这林百货哈、哦，来跳过。嘉义的哈、哦，嘉义。哎，臭茶一罐哈，整个林木叶林野，嘎叽。好，我们来看唐叶。哦，帝国制糖株式会社。日本人来要把台湾糖业做起来，糖业很重要，台湾是可以做炼乳，可以做罐头，我们的水果就可以外销，所以它是很重要，而且糖可以提炼变成酒精，变成燃料。哦屏东工厂哈、哦，来，咱看迄阵的安那做，你看机械化，日本时代就是安尼呢。1920年、30年，台湾已经机械化的耕耘了。哦，砂糖原料、点心、炼乳、罐头、其他工业相关。哦、好，再跳一下。好，再跳一下，我们看它实验室。你们刚才工厂制造啊，一个做研究所。哦，制造酒精有没有？燃料国策，无水酒精。来，再跳一下，再跳一下。对，从甘蔗萃取纯酒精。总督府糖业试验所，你看那时候的实验所。哦。另外一个讲农业，因为乌山头水八田鱼，所有那台湾那些台南迄个所在50万鱼甲的所在。灌溉弄上，哦，15万鱼甲的水源，哦，供应这么多10万鱼甲啊，供应这个地方，所以稻作再并作三座嘛，哦，米甘蔗征收年额到达240万，3年做，啊，今麦来去高雄，看一阵的高雄火车站，啊，看高雄港，咱跳去看高雄港。啊、你看高雄港，迄阵高雄都是先做那个，都全弄得很整齐、很漂亮。来，再跳一下，再跳一下。哦，沿着高雄港旁边的工厂是弄得整整齐齐。哦，高雄州厅，你看，坐下，妈子里祭典，那你觉得日本人弄得台湾的？哦，来。从内地到基隆，那内地是日本哈，到基隆，可被出发三昼夜一趟，哦，也到台湾。台湾的航路无法想象的豪华航路版哦。来，再跳一下。台湾にはまだまだ開拓の余地が残されておりますが、島内のみならず、哦、有地下电缆、哦、直接通到台湾电话线呐、啊哦，也有固定的飞机航班，哦，内台航空 Tokyo Osaka Fukuoka 到台北哈。内地与台湾经常接触哈，产业经济南进国策。好，接下去介绍我们高砂族的哈，有大学有专科的毕业生，有当警察有当老师的哈，都很好。我们眼光应跟朝向南方，好来，南进台湾，来开灯。来，我们今天课上到这边、哦、欢迎大家坚持下去，把我们初级班课上完。OK， 好，到这边。谢谢我们的讲师，大三的讲师。好，我们今天的课上到这边。那等一下离开的时候，哦、把我们的那个，把那个要上课的教材什么都可以放在这边，不用拿上去。哦，所有的教材放在这边不会丢掉啦。那明天早上，哦明天早上我看8点上课，
啊、哦，八点上课，那六点半到八点是吃早餐时间，八点哦在教室就会完毕的、哦，嗯、哦，那东西的话，上课的东西给放在这边，哦，那要就寝的东西再带离开。